泽连斯基的发声再一次强调了此前一天他对西方国家的请求，他请求西方国家要像保护以色列一样保护乌克兰，提供防空武器，但美欧却表示两者不能相比。Ви знаєте, коли говорять, що союзники не можуть нам дати ту чи іншу зброю, або не можуть бути в Україні тими чи іншими силами, тому що тоді буде сприйматись, що Україна затягнула НАТО в війну. Так я вам хочу поставити після вчорашньої атаки питання. Ізраїль в НАТО чи ні? Ось вам і відповідь. Ізраїль не країна НАТО. Союзники країни НАТО, в тому числі країни НАТО, захищали Ізраїль. Показали силами Ірану, що Ізраїль був не наодинці, і це урок. 在泽连斯基看来，北约完全可以像对待以色列一样，向乌克兰提供同样的保护，帮助拦截俄方导弹和无人机。问题的关键在于，北约有没有足够的政治意愿。不止泽连斯基发声，乌克兰外长库列巴也表示，乌克兰迫切需要更多的爱国者系统和其他现代防空系统、武器和弹药。And everything we are asking from partners, even if you cannot act the way you act in Israel.Give us what we need. 库列巴在接受政治报采访时还表示，西方已经完全抛弃了乌克兰。报道称，如果西方不加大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乌克兰将无法收回目前被俄罗斯控制的领土。乌克兰武装部队司令部表示，乌武装部队的士气将因缺乏西方援助而受到打击。乌克兰基辅邮报当地时间16号发表题为《在乌克兰的战争何时被降级为冲突了》的观点文章，表达乌方的情绪。基辅邮报称，华盛顿邮报15号社论与白宫当天新闻发布会上，一名记者提出了同一问题：如果美国及其盟友可以帮助击落伊朗的无人机，为什么不能为乌克兰做同样的事情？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约翰·科比回答说 ：“Look, different conflicts, different airspace, different threat picture.” And the president has been clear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he conflict in Ukraine. The United States is not going to be involved in that conflict in a combat role. 对于白宫的说法，基辅邮报并不买账。文章称，在目前情况下，也许白宫仅能逞其口舌，因为掌握财权的是国会。但科比应该更谨慎地发表措辞，希望美国国会中的大多数人能尽快批准乌克兰所需的600亿美元援助计划。如果不这样做，基辅和世界其他国家怎么能相信美国这样的承诺，即无论需要多长时间，都会在这里。此外，路透社援引4名知情人士独家报道称，俄罗斯和乌克兰在上个月差点就达成了黑海航运协议，乌方在最后一刻突然退出。知情人士称，在联合国的推动下，此次谈判由土耳其负责斡旋。3月，俄乌在谈判了2个月后，达成了一项旨在确保黑海商船安全的协议。尽管乌克兰不想正式签下文件，但基辅方面同意土耳其总统阿尔多安在3月30号宣布此事。据报道，俄罗斯和乌克兰在黑海航运安全协议的文本上达成了一致，就要由土耳其方面宣布。一名消息人士说，就在最后一刻，乌克兰突然退出，协议泡汤。根据3月30号差点宣布的这份协议，俄罗斯和乌克兰都将向黑海商船提供安全保证，承诺只要商船是空的或已声明非军事用途，就不对其进行打击、扣押或搜查。目前不清楚乌克兰为何退出，俄罗斯、乌克兰和土耳其对此拒绝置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曾在2月表示，如果没有新的美国军事援助，乌克兰将无法保卫罗马尼亚和保加利亚附近黑海西海岸的航运走廊。联合国发言人斯蒂芬·杜亚里克则回应表示，我们仍然希望黑海能够航行自由。